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书林小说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这样的故事，欢迎订阅、点赞和分享。柳家小姐上辈子定是做了不少善事，才能有周公子这么好的夫君。呜呜，太感人了！天底下竟有这么好的男人。快看，周公子的额头都磕出血了。周公子，快别磕了，你可是要考状元的，小心磕坏脑袋呀！好吵，吵死了！土地庙向来冷清，今日为何这般喧哗？我伸个懒腰，睡眼惺忪地坐起身，一看之下，唬一大跳。呵，怎么有这么多人？发达了，发达了！这么多人，得有多少香火呀？我美滋滋地整好衣服，扶正头冠，准备接受这泼天的富贵。为什么只有一炷香火？满屋子挤挤挨挨的这些大娘子小媳妇们，竟都是来看热闹的。陈旧的蒲团上正跪着一个清瘦的身影，天青色的长袍，垂落的发带上绣着一簇翠绿的竹子，看着十分风雅。这应该是个书生，还是个非常俊俏的书生。书生跪在蒲团，一头磕地，声音呜咽，如同受伤的幼兽。愿以一生功名富贵来换我妻儿性命。这话引起了周围一片惊叹声。我很快就从他们的议论声中搞明白了情况。原来这书生妻子难产，镇上最好的张大夫说了，怕是大人小孩都难保住。书生说自己苦读圣贤书，不与怪力乱神。可此刻他愿遍求天下神明，只为保妻儿平安。他跑去求了月老庙、观音庙、财神殿，现在是从财神殿3步一跪9步一叩，一路跪到我土地庙中的。我怔怔地望着他匍匐在地的身影，思绪不由得飘到了3年前。可嗨嗨！我用帕子捂着嘴，努力把咳嗽吞在胸腔中，却依旧发出了响动。周景远蹙起2道长眉，清冷的声音中满是不耐烦。沈燕婉，你吵到我抄书了。这一张书页算是白写了，我花了整整半个时辰。我又是愧疚又是难过。对不住，夫君。夫君，我这咳嗽拖2个月了还没好，我想去张大夫那里问诊，你能不能？夫君说我学术不通，头脑简单，所以家里的银钱都是他在掌管。张大夫是镇上最好的大夫，诊金不菲，看诊一次要200文。周景远抿起薄唇，低头思索一番后放软了语气。婉儿，不是为府小气，你也知道，我正在准备童试，要是考中，你以后可就是秀才娘子了。参加童试要请人作保，保费就要5两银子。周家贫困，我家日子虽还算好过，却也供不起一个书生。科举要花的银钱实在太多太多了。和周景远才成亲3年，我便卖掉了陪嫁的7亩良田，还掏空了压箱底的嫁妆银。周景远也算争气，在书院的成绩素来名列前茅，就连院长都说他只要下场必能高中。现在家里的银钱一共就5两，如果给我看了病，那夫君就没钱参加科举了。我按住胸口，觉得每呼一口气，就像有刀片划过肺腑。我的病真的不能再拖了。夫君，你能不能向同窗借些银钱？你和柳公子素来要好，柳公子他爹柳员外，便是咱们镇上有名的富户。住嘴！周景远打断我的话，怒气冲冲一甩袖子。君子之交淡如水，怎可沾上这世俗的铜臭气？连给娘子看病都要问人借银钱，你让其他同窗如何看我？周景远越说越气，最后竟收拾东西搬去了书院居住。他说马上就要乡试，自己得安心备考。走之前还拿走了家里所有的银子，连一个铜板都没给我留下。他说家中米粮足够，我也不用花什么钱。等他考中秀才，得了赏银，便带我去看病。
他走后没几天，我便病死了。也是我运气好，几年前曾在河边救下一条搁浅的鲤鱼。那鲤鱼是河神之子，河神感念我的救子之恩，向阎王求情，让我做了镇上的土地娘娘。做了土地神后，我懊悔自己一腔真心错付，同时也恨周景远眼中只有功名利禄，没有夫妻情分，便不愿意再见周景远，一直刻意躲着他。不过头七回魂之时，我倒是远远瞧过他一眼。他跪在我坟前，哭得十分伤心，说自己中了秀才，算是苦尽甘来，我却无福消受了。村里人还安慰他，说是我自己身弱福薄，同他无关，让他莫要自责。我看着跪在地上久久未起身的书生，真想让周景远来看看，不是我福薄，而是他不够爱我真我。瞧瞧这书生，同样是姓周，人家愿以一生功名来换妻儿平安。差距呀，这就是差距。看热闹的小娘子们说得对，他妻子当真是好福气，能有这么一位情深意重的好夫君。我看得十分感慨，不由得开始好奇这位周公子的长相。看周边娘子们的表现，这周公子应当十分俊俏。我生前见过最俊的人，便是周景远，不知道他和周景远谁更俊一些。我给这位周公子设想了许多种长相，文质彬彬的，眉眼伶俐的，气质清冷的，唯独没想到他竟和周景远长得一样俊，是真的一样，一样眉如远山，一样鼻梁高挺，就连那双桃花眼下的泪痣都长得一样。天爷，这世上竟有如此相像之人！长相酷似我先夫的周公子仰着脸，神情哀戚，眼眶红肿。我周景远到底犯了什么错？老天要一次又一次夺走我心爱之人。土地娘娘，如果一定要有一个人死，那就取走我的命吧。等等，谁？周景远此言一出，立刻引起了土地庙里一片哭声。一个个小娘子捂着帕子，哭得不能自已，好似他们才是那在鬼门关产子的周家夫人。快看，土地娘娘动了！对，我也看到了，她眨眼睛了。老天，土地娘娘被周公子的真情感动，竟然显灵了，眼前呼啦啦地跪了一地人。周景远更是一边流泪，一边拼命磕头。我坐在高台上，心情十分复杂。刚才因为太过震惊，不小心在泥塑里显露了真身，可这也不能全怪我。谁能想到呢？面前跪着的这个绝世好男人，千古痴情种，竟然是那不顾我死活的先夫。而且他还说什么老天一次又一次夺走他心爱之人。生前我可从未觉得自己是他心爱之人。周景远晕过去了，据被硬拉来的大夫说，他这是多日水米未进，力竭所致。这一路又是跪又是拜的，观音庙在城西，财神殿在城东，月老庙在城北，我的土地庙则在城南。这番折腾，正常人都吃不消，更不用说饿几天的周景远了。情深至此，当真令人感佩。如果他不是我先夫的话，我茫然地跟在周家下人身边，等我回过神时，发现自己已经来到了周府。大老远，我就听到了一阵凄惨的呼叫声。周景远的现任夫人柳淑云，柳员外之女，家中开了2家布庄，1家酒楼，还有3家米行。此刻她脸色惨白如纸，发丝混着汗水粘在脸上，狼狈又憔悴。但是这份狼狈却无损她的美貌。柳淑云长得可真好看啊！我眨了眨眼睛，心头涌上几分酸涩。论长相，论家世，我都不及她。只可惜这么美丽的女人却要死了。因为勾魂的阴差已经站在床边，就等时辰一到便带她上路。看到我，阴差朝我拱手行礼：“见过土地神，您老怎么在此处？”
柳淑云死死握着他丫鬟的手，用尽全身力气嘶吼：“别管我！快救我的孩子！让大夫一定要救我的孩子啊！相公呢？让他和大夫说要救孩子。”圆脸丫鬟哭得眼泪鼻涕呼了一脸。小姐，姑爷去求神仙们保佑你了。他说他求遍诸神，总能求动一位来救你。柳淑云轻扯嘴角，露出一个苦笑，笑着，眼泪汹涌而出。夫君怎么那么傻呀？阴差见惯了生死，不为所动。他无聊地挥了下手中的引魂棒，不停抬眼去看窗纸外的落日。时辰快到了，柳淑云似乎也感受到了自己时日无多。她奋力抬起手，轻柔地摸着自己小腹。娘亲恐怕坚持不到你出生了。我真想看你一眼就好。看到他，我想起自己临死前的挣扎，也是一样的不甘和绝望。他肚子里还有一个孩子呢。我叹了口气，拦住阴差举起的引魂棒，和判官大人说：“柳淑云的命暂时放我这里。地府卖天界面子，每位神仙每年都有3次从地府捞人的机会，起死回生可是招揽香火最好的手段。”阴差一怔，诧异地瞥了柳淑云一眼。土地神倒是心软，只是这女子心中郁结，就算您救下她，恐怕也寿元无多呀。被神明保下之人，需格外注意身体，毕竟他们余下的时间本就是额外借来的。柳淑云平安生下一女。此时周景远也醒了，只是听闻喜事的他并未高兴，反而捂着脸痛哭。为什么我当初没有去求神明？婉儿啊，婉儿，是我害了你，都是我的错。早知道。他哭得噎住，捂着胸口发不出半点声音。什么意思？我站在他身边，满头雾水。我死在夏至日前，他归家之时，我已经臭不可闻。就算神明来，恐怕也救不了一具早已腐烂生蛆的尸体吧。人死了知道自责了，早干嘛去了。从那以后，土地庙的香火陡然旺盛起来。镇上的人都说是周秀才一番真情感动神明，贵活了妻子和女儿。一时间，柳淑云成了所有大闺女小媳妇羡慕嫉妒的对象。只是我看她却并不开心。周景远给他们的女儿起名念婉，周念婉。柳淑云常常看着女儿的面容发呆，呆着变红了眼眶。她的圆脸丫鬟为哄她开心，捧出一顶精心绣好的虎头帽。小姐，还有3天就是咱们小姐的满月宴了。听说姑爷这几日一直在忙着筹备小姐的满月礼呢。柳淑云来了兴致，眉眼间的郁色散去不少。是吗？姑爷准备了什么？丫鬟抿着嘴，笑得十分开怀。好像是在雕什么东西，姑爷马上要去参加乡试，竟然还花这许多时间亲自准备礼物，可见对您和小姐十分上心。我看过周景远雕的东西，是一只雕着桃花的木簪子。他女儿这个年纪送木簪是不是有些太早了？夫妻3载，相识6年，我发现自己似乎并不懂周景远。他父亲早亡，母亲守寡将他养大。为供他念书，他母亲积劳成疾，在他成婚第2月便匆匆离世。自那以后，周景远便发了疯般念书。他说一定要给母亲挣个诰命出来，让他哪怕当了鬼，也要做镇上最风光的鬼。我知道他对名利和权势的渴望，那些渴望融在他的血中，刻进他的骨头，让他每日像打了鸡血一般，闻鸡起舞，囊萤夜读。为了科举，他可以忍受饥饿，可以忍受严寒酷暑，也可以忍受贫穷。为此，他不惜搭上了我一条命。可现在，他却说愿以一生功名富贵来换妻儿性命。说实话，我甚至都有些嫉妒柳淑云了。
可我冷眼旁观这些天，发现周景远似乎对柳淑云并不好，两人之间的相处淡淡的，比起夫妻，倒更像是不太熟悉的亲眷，客气有余，亲密不足。今天是柳淑云女儿的满月礼，周景远一大早就沐浴焚香，打扮得人模狗样。柳家有钱，将大半家产都陪嫁给了独生女柳淑云。如今的周府呼奴唤婢，满月宴也办得十分豪华。岁月漫长，当神仙的日子十分无聊。我坐在房梁上荡着脚，观赏周家幼女的满月礼。这小女娃白白胖胖，长得像一颗饱满的汤圆，还怪可爱的。宾客都到了，周景远这个主人却迟迟未到。柳淑云心中焦急，面上却不动声色，只是不住拿眼神去瞟他丫鬟。小丫鬟十分机灵，朝他点了点头，便向屋外跑去。看样子是去找周景远了。我也有些奇怪，周景远是个非常守时的人，以往最讨厌人迟到。今日可是他宝贝闺女的满月礼，他干嘛去了？小丫鬟熟门熟路地跑到周景远书房，没找到人。他脸上的神情不太好，咬着牙，恨恨地一跺脚。可恶，姑爷肯定又去看那个女人了。那个女人？谁？难道周景远还有其他相好的？我咋没发现？我跟着小丫鬟出了门，七绕八拐，来到一处小山坡。山上种着一片桃林，山脚下还盖着一座简陋的茅草屋。小丫鬟爬得气喘吁吁，嘴里还不忘骂骂咧咧。可恶的周景远，这么舍不得亡妻，怎么不去殉葬？小姐怎么这么倒霉，嫁一个不爱她的男人？三天两头往山上跑，有本事一辈子都别回府住。我此刻的心情实在是有些一言难尽。周景远跪坐在一座坟前，温柔地抚摸着墓碑上的字，目光悠远。这坟打理得十分干净，周边一丝杂草也无，坟后还种了一圈桃树。等春暖花开之时，景色想必十分漂亮。爱妻沈燕婉之墓，周景远不去女儿的满月礼，竟然是为了来给我上坟。婉儿，我后悔了。你活着时，我总觉得功名富贵才是我一生所求，所以我做下许多错事，这可能就是老天对我的惩罚吧，让我永失挚爱。婉儿，我好想你。真是深情啊，深情到令人恶心。老天要惩罚你，为什么要搞死我？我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我站在一边直翻白眼，小丫鬟双手叉腰，气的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姑爷，今天是小小姐的满月礼，所有宾客都在等着呢，你快跟我回去。周景远眉毛都没抬一下，淡淡回应道：今天是婉儿的生辰。哦对，今天确实是我的生日。多可笑啊，活着时周景远可一次都没有给我庆过生。他忙着念书，忙着上学，风雨无阻，小小的生日自然不会记在心上。石碑前放着送祭的桂花糕，那是我最喜欢的糕点。此外，还有一只精心雕琢的桃花簪。我突然记起自己曾经和他说过最喜欢桃树，所以这一片桃林也是为我种下的。真奇怪，活着时对我爱答不理，等我死后，他倒是记起要怎么爱我了。迟来的深情比草都贱。我不耐烦看周景远每日缅怀我，便不再去周府晃荡。如今土地庙香火鼎盛，每天都有人来上供烧香，磕头许愿。做了神仙后，仙凡有别，不能随意插手人间因果，除非是他们主动找到我，向我请愿。刚开始当神时，我很想回去狠狠收拾周景远一顿。如果不是他那么抠门，不给我钱看病，我又怎么会病死？可阎王说，既然做了仙，就应该彻底告别凡尘往事，不许我去找周景远麻烦。这日我正躺在土地庙睡觉，
突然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圆脸杏眼的小丫鬟跪在蒲团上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般滚落，哭得十分伤心。求土地娘娘救救小姐吧！呜呜，小姐要是走了，小姐该怎么办？她还那么小，她不能没有娘亲啊！呜呜，小姐，你怎么那么狠心啊？这可是你拼了命生下的骨血，你怎么忍心丢下她一个人？你……小丫鬟哭得岔了气，我听得一头雾水。什么意思？柳淑云又要死了？3个月前我不是才救了她吗？为此还用调一个名额呢？我急匆匆跟着小丫鬟来到州府，看到柳淑云时吃了一惊。她脸色青黑，形容枯槁，看起来一副行将就木的模样。床尾站着一个熟悉的黑影，正是上次来索命的阴差。见到我，阴差叹了口气：“上次我就同你说，他心思郁结，时日无多。土地神的好意浪费了。她年轻漂亮，不但有钱，还有个浴血可爱的女儿，怎么就心思郁结了？”柳淑云无力地靠在床榻上，嘴唇如啮半晌，才发出轻微的声音：“夫君呢？”小丫鬟抹了把眼泪，黑亮的眼眸中满是恨意。他又去后山祭奠他那亡妻了。柳淑云露出一个凄苦的笑，惨白的脸色更加灰败。他从未爱过我。那茅草屋简陋狭小，他住在里头，却甘之如饴。他恨自己没有替亡妻守灵3年就娶了我，不喝醉，从来不碰我，哪怕碰我，嘴里喊的也是他亡妻的名字：沈燕婉，沈燕婉。你虽死了，却日日活在他心中。而我虽然活着，却恨不得变成一个死人。可嗨！柳淑云呕出一大口鲜血，在小丫鬟惊恐的眼神中，颓然地垂下了手臂。沈燕婉，我可真羡慕你啊！柳淑云死了，就这么孤零零地死在病床上，身边跪着一个快哭昏过去的丫鬟，倒是比当初的我强一点。所以她生病死，是因为爱而不得，因为太爱周景远，心中日日煎熬，就这么把自个儿给熬死了。柳淑云的魂魄慢悠悠飘出体外，在看到我和阴差时吓了一跳。你们是谁？我朝他扯了扯嘴角，皮笑肉不笑道：“我就是你羡慕的那个沈燕婉，也是如今的土地神。旁边这位是阴差。哦，对了，恭喜你，你得偿所愿，变成一个死人了。”当了鬼后的柳淑云突然母爱迸发，记起自己有个可怜的闺女了。她不跟着我在土地庙好好修炼，每天都往周家跑。周景远中举了，周景远给我的坟边种满了玉兰花，那是我最喜欢的花。周景远给女儿起了个小字，唤作思云。他把我的牌位放在屋中，每日上香。他好像在我死后爱上我了。你说他这是什么意思？我摸了摸下巴，面容严肃。这说明他是个变态，不喜欢活人，只喜欢死人。只是柳淑云不听我的话，他生前未能如愿的事情，在死后反而得到，让他十分开怀。他现在是一只光彩照人的鬼，可惜这份喜悦并没有保持太久。这日，柳淑云垂头丧气地趴在供桌上，连州府都没去。周景远要成婚了，他要娶宋知府的侄女为妻。听说那宋小姐是个才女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比我这等商户女强多了。柳淑云神情落寞，鬼脸上写满了哀怨。燕婉，你说她会不会逐渐忘了我？我死之前也算是个恋爱脑，可柳淑云比我更可怕，她活着是恋爱脑，死了还是个恋爱鬼。忘记我也好，听闻宋家小姐贤良温婉，定能好好照顾夫君。希望宋小姐能长命100岁，不然夫君也太可怜了，2次痛失挚爱，老天对她何其残忍。
周景远是我们隔壁村的，因为他娘是个药罐子，家里日子十分不好过。而我虽然是农家女，家中条件在我们村却是数一数二的。爹娘又十分疼我，不但没要什么聘礼，还给了许多嫁妆。柳淑云条件更是远胜我许多，她父母只有她一个女儿，家中偌大产业都是她的。现在她一死，这些钱都成了周景远的囊中之物。现在他又中了举人，男人三大喜事：升官发财死老婆，他全占了。不知道柳淑云可怜他什么。成亲那日，柳淑云非要拉我去观礼。周家这门亲事办得极为隆重。周景远穿着红色喜袍，意气风发，和之前郁郁寡欢的样子判若两人。看着他对新娘温柔体贴、小意讨好的模样，柳淑云十分心酸。夫君他从未如此对过我。我嗤笑一声，朝柳淑云翻了个白眼。那能一样吗？宋小姐不但是知府的侄女，听说她母家在京城，外祖家可是二品高官。娶了宋小姐，周景远便是一只脚踏进了金銮殿大门，中进士不过是早晚的事。柳淑云咬着唇，我不信，夫君不是看重名利之人。他念书是为了心中抱负，绝不是为了功名利禄。而且我们成婚之时，他也只是个秀才，我家略有钱财，他也从未刻意讨好我，反而对我有些冷淡。柳淑云坚定地认为周景远是个君子，清高孤傲，正直纯良。他爱的也正是他这份高洁的人品。我懒得和他费唇舌，好奇地打量着婚房。宋小姐的许多嫁妆都是从京城采买的，我还没去过京城呢。看了没多久，周景远带着一身酒气，醉醺醺推门而入。我站在一边，饶有兴致地看着他们喝交杯酒，互诉衷肠。宋小姐趴在他怀中，娇滴滴地问他：“周郎，我和你两个亡妻，你更喜欢谁？”周景远笑着捏了捏她的脸蛋：“娘子说笑了，他们怎配和你相比？一个是粗鄙无知的农女，一个是满身铜锈的商户之女。娘子千金之躯，和他们比，不是辱没了自己的身份吗？”宋小姐十分满意，捂着嘴痴痴地笑。柳淑云愣了一会，眼眸瞪得极大。他怎么这么说我们？别说他吃惊，这般油嘴滑舌的周景远，我也是第一次见。宋小姐没有见好就收，继续搂着他脖子撒娇。可是我听说你对两个亡妻十分深情，闲来无事便去他们坟前祭奠。周景远搂住她的腰，柔声安慰：“我虽不喜他们，可他们好歹是我妻子。我娘临终之前，一直是那农女帮忙照顾，而柳家姑娘则是替我产了一女。我对他们虽无情，却记着他们的恩。”宋小姐将一张白嫩的鹅蛋脸贴在他胸前，目光痴迷：“周郎，你可真是重情重义。”接下来的画面便有些不可描述。柳淑云没好意思看，她被气走了。我趴在床边，越看越是吃惊。宋小姐竟毫无高门贵女的矜持，两人轻车熟路，看着竟像是早就来过几百回了。一番云雨完，宋小姐沉沉睡去。周景远起身来到佛堂，跪坐在他母亲的牌位前。良久，他耸动肩膀，发出一阵快意的笑声。笑着笑着，他双手捂住脸，竟开始低声抽泣，状若疯子。哈哈哈哈哈！娘，我现在已经是举人了。娘，你知道吗？宋昭宁的外祖父便是这次科考的主考官。娘，我马上要中进士了，等我中了进士当了官，就能替您请诰命了。娘，呜呜，娘，我步步为营那么多年，终于马上要成功了。周景远十分小心，模模糊糊说了一些似是而非的话后，便仔细擦干脸，回到了房间。他睡着后，我一动不动站在门外，
越想越觉得心惊。周景远这一路走来，实在太过顺利。我当初死活要嫁他，是因为一次上山被陷阱伤到了脚腕，是周景远背着我下山，之后又为了保护我的名节，上门提亲。当时我已经有了相看的人家，对方家是开食铺的，虽算不上富贵，却比周家强上许多。周家除了几亩薄田，只剩下个病弱的老娘，人丁凋零，我爹娘并不太瞧得上。而他和柳淑云结缘，是因为柳淑云在一次上香途中被一帮地痞流氓调戏，是周景远拼死救下了他，为此还被地痞打伤了腿，在家休养好久。娶我，让他有钱念书，中了秀才；娶柳淑云，让他从一个穷书生成了富公子，有钱去更好的书院念书，中了举人；而娶宋家小姐，则让他从寒门一跃成为士族。周景远的运气也未免太好了一些。可如果这些不是运气呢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你是土地神，如果真是周景远故意害我们性命，你为何不知？柳淑云十分激动，一张鬼脸憋得铁青。我颓然地坐在一旁，仰头看着漫天星空。人有人道，鬼有鬼道，神自然也有神道。土地神虽护佑一方太平，可只管大奸大恶和妖魔歪邪之事，并非全知全能。我们不能过多干涉人间因果，做了神就得和前尘往事一刀了断，不能因为一己私欲残害人命，不然这土地神的位置便是做到头了。况且周景远害人的手段实在是高明，毕竟我是自己着凉生病的，而柳淑云也是自己想不开病死的，就算亲属告到官府，也没法治他的罪。柳淑云在院子里不停地转圈，似乎要把地面踩出一个坑来。我不信周郎是正人君子，他是爱我的，他只是醒悟得太晚而已。这些都是你的猜测，你没有证据。要找证据是吧？我想了想，带着柳淑云找到了当初调戏他的混混。这混子张二狗是镇里有名的地痞无赖，30好几也没娶媳妇，一直帮赌场、妓院干一些脏活，赚了钱也花在赌场和妓院中。此时已经夜深，张二狗抱着酒瓶，躺在床上呼呼大睡，屋里臭气熏天。我嫌恶地扭过头，示意柳淑云动作快点。天庭对诸神限制良多，尤其是我们这些地位最低微的土地神，而柳淑云作为鬼魂，却无诸多限制，只要不做那害人性命、吃人血肉的恶鬼便成。柳淑云点点头，化作一缕黑烟，进了张二狗的梦中。张二狗这种地痞无赖，最是没有骨头。柳淑云在他梦中稍微吓唬一番，他就什么都说了。当时他和几个狐朋狗友一起调戏柳淑云，确实是收了周景远给的银子，而周景远被打伤，也都是做戏给柳淑云看的。那伤都是皮肉伤，看着严重，其实啥事都没有。柳淑云出了梦境后，和我在张二狗家的屋顶上坐了一夜，一人一鬼都同样的失魂落魄。我真是废物啊！没用的人，不管做神还是当鬼，依旧是这么没用。比如我和柳淑云，我悠悠地叹出一口气，很想抽自己2巴掌。柳淑云眼神发直，呆愣半晌后突然跳起身。我要杀了他，我要挖出他的心肝看一看是不是黑色的。他身上鬼气翻涌，一双眼睛猩红，眼看就要化作恶鬼。你先别急，一旦沾染人命，堕了恶鬼道，便永世不得超生了。我掣肘颇多，但是柳淑云没有这种烦恼。我就不信一鬼一仙还对付不了一个人。当晚喝醉酒的张二狗便做了一个梦，梦中有2个女鬼缠着他，他跑到哪，女鬼跟到哪。
一个女鬼脸色青灰，头发散乱，身上长满了蛆虫，看着像是痨病鬼。另外一个女鬼形销骨立，瘦得不成人样，也不说话，就这么直勾勾看着他，眼中流下2行血泪来。痨病鬼女鬼一边跟着他，一边悠悠地哭诉：“周景远，你好狠的心，你还我命来！”瘦女鬼嗓音沙哑地跟着附和：“还我命来，还我命来！”场景再次变换，简陋却温馨的农家小院中，有个女子正在屋里洗澡，她夫君站在屋外，偷偷打开了窗户。女子浑然不觉，却忍不住打了几个寒战。到晚上睡觉之时，她夫君坐起身，等女子睡熟之时，掀开了她身上的被子。反复几次之后，女子便感染风寒，患上了咳疾。而书生带走了家中所有银钱，让女子最终染病身亡。画面一转，这次农家小院换成了雕梁画栋的4进大院，依旧是那个男子，只是女子却换了一人。她深深地爱着自己夫君，渴慕得到夫君关怀，夫君却悼念亡妻，对她十分冷淡。在和她同榻而眠时，故意装睡，嘴里不停喊着亡妻名字。女子本就是浅眠之人，被吵醒后，就这样一夜一夜枯坐到天明，吃不好睡不着，她的身体日渐消瘦。再加上生孩子伤了身，她也和上一个女人一样，孤寂地病死在床上。张二狗醒来后，先是扯着嗓子大喊一声：“有鬼啊！”他连滚带爬跑到院子里，看到白花花的日头后，松了一口气。娘烈，原来是个梦，只是这梦为什么如此真实？张二狗猛一拍大腿：“天爷，是女鬼托梦，俺要发达了！”按照我原本的设想，张二狗知道这时候定会多嘴地向其他人转述。等流言四起，我们再多托梦几人，将周景远的事情公之于众。其实我到底是怎么得的伤寒，我都不记得了。但柳淑云是鬼，鬼吗？自然鬼话连篇，偶尔有些夸张，很正常。反正我们又不上公堂，更不是什么青天大老爷，对付恶人就该用些不正当的手段。被托梦的张二狗没有向任何人诉说这晚的事情，他做了一个让我们意想不到的选择。张二狗决定去勒索周景远。他找到个读书人写了一封信，信很简短，就写了几行字：“我知道你的秘密，要想永远都保守秘密，给我准备500两银子。”他可真是狮子大开口啊！我跟在他身边，十分期待周景远看到这信的表情，想必十分精彩。作为地痞流氓，张二狗毫不费力就让人把信送到了周景远手中。周景远拿到信后，脸色没变，手指却紧紧攥住了茶杯。信是谁送来的？门房挠了挠头，神情有些懊恼。小的没看清，那人蒙着脸，动作很快，把信一扔，扭头就跑了。周景远没再说话，脸色阴沉，眼眸中有金光闪过。第二天，他如约来到了张二狗约定的地点，在城郊的一栋废弃宅子里。此时太阳西落，天色渐黑，宅子中静悄悄的，一个人都没有，只有满院荒芜的杂草被风吹过，发出沙沙的响声。你要的银子，我带来了。周景远弯腰把一只荷包放到地上，一双眼睛紧张地注视着周边。你可以滚了。张二狗捏着鼻子，躲在树上朝下喊话。周景远被这突如其来的声音吓了一跳，他深吸一口气，直起身子，朝张二狗躲着的树上望去。你说的秘密？张二狗嘿嘿一笑，表情分外猥琐。周举人放心，你那2个先妻怎么死的这事，我保证不告诉第2个人。周景远捏住了拳头，眼眸冷厉。希望你说话算话。说完，非常果断地转身就走，
倒是把张二狗看得一怔。确认周景远走后，张二狗身手利索地跳下树。他打开荷包，看到白花花的银子时，笑得嘴都合不拢，捡起一个最大的咬了一口。嘿嘿，这银子成色真不错，老子这下发财了。只是还没等他高兴太久，突然捂着肚子弓下了身。柳淑云虽然变成了鬼，依旧躲在树后，看得紧张不已。他这是怎么了？他中毒了，周景远在银子上涂了毒药。柳淑云倒抽一口冷气，随即拍了拍胸口，满脸后怕。老天，他可真狠啊！幸亏我已经死了，不然还要再被他杀一次。我无语地看着他，你还能再没用一点吗？走出没多远的周景远去而复返，他嫌恶地踢了一脚张二狗，确保他已经死透。原来是你。随后费力地抬起张二狗的尸体，将他扔到了院中的枯井中，又在院中挖了不少土倒进井中，确保尸体被完全掩盖。最后他才捡起地上的荷包和银子，慢悠悠走了。他自以为一切做得天衣无缝，却不知有一神一鬼正站在一边冷眼看他。哦，不对，现在有2只鬼了。张二狗生前便作恶多端，死后魂魄很快就被鬼差拘走。走之前，他还不甘愿地跳着脚骂周景远：“他奶奶个腿！难怪总说负心多是读书人，老子竟然阴沟里翻了船！老子不服，不服啊！”张二狗无父无母，孤家寡人一个。不过他这人好赌，而且买东西时常拖欠银子，倒是有着不少债主。酒楼、点心铺、药铺、布店，还有铁匠铺。这一晚，这些店铺的掌柜全都做了个相同的梦。梦中，一口枯井中缓缓伸出只惨白的手掌，张二狗白惨惨的脸从中间探出，七窍流血。呜呜，我好惨啊！还我命来！呜呜，还我命来！而在家中埋头苦读，准备考进士的周景远却对此一无所知。第一晚，这些掌柜并未把这梦当回事。连着做了3个晚上梦后，酒楼的吴掌柜率先憋不住了。他虽长得高高胖胖，却是个胆小的。这几日做梦被吓醒，没睡好觉，他脸色发青，顶着2个乌黑的眼圈，找到了卖点心的冯掌柜。2人一交谈，发现竟都做了这个可怕至极的梦。这下吴掌柜崩溃了。冯掌柜，张二狗肯定死了，他这是给咱们托梦来了呀！冯掌柜也吓够呛，连2撇精心打理的八字胡都在颤抖。他找咱们干啥？我平日里可没得罪他。吴掌柜拧着眉头思索半天，难不成是因为咱们对他太好了？这狗东，嗨，他还欠我2两银子呢。冯掌柜眼睛一亮，他也欠我银子。镇上开店的掌柜们多多少少都有些交情，而张二狗又是个爱赊账的。2人稍一了解，就把张二狗的债主都给找齐了。不聊不知道，一聊吓一跳。原来这7、8个掌柜竟全都做了同样的梦。吴掌柜和衙门里的捕头有些交情，当即央求捕头带着2个捕快，还有几个掌柜浩浩荡荡来到了那城外的破楼。很快，捕快们便在井里找到了张二狗的尸体，双目圆睁，七窍流血，正是他们梦里的模样。本来死张二狗这么一个地痞流氓，算不得什么大事，可奇就奇在张二狗给人托梦了。凶杀案加上恶鬼托梦，这事情在镇里闹得沸沸扬扬。一时间，到底谁杀了张二狗，成了镇上最大的热闹。茶楼、大街小巷，所有地方都在议论这事。周府自然也不例外。周景远听着下人们嚼舌根，罕见地发了好大一顿脾气，就连宋家小姐都惊动了。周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周景远揉了揉眉心，把脑袋靠在宋小姐身上撒娇。娘子，
我头疼。许是殿试将近，心中紧张。我想早日出发去京城，你可愿陪我一起去？成婚以来，周景远温柔体贴，宋家小姐对于这郎君十分满意。听他这么说，立刻点头答应，并命仆妇去收拾东西。我知道，我们得加快速度了。于是当晚，宋家小姐、知府、衙役捕快，还有那些掌柜都做了同样的2个梦。第一个梦是张二狗之前做的，第2个梦则还原了周景远杀害张二狗的画面。这一晚上，把柳淑云给折腾够呛，累死我了。我都不知道托梦有这么累，要不是最近修炼刻苦，我肯定托不了这许多梦。柳淑云喘着粗气，脸上却满是期待之情。衙门的捕快都不是傻子，案发现场都被还原了，要破案自然是水到渠成。帮张二狗写信的秀才，收信的门房，卖药给周景远的药铺掌柜，还有那日傍晚看到周景远朝城外走去的路人。知府原本想偏帮周景远的，这毕竟是他侄女婿，可惜他也怕鬼，而他一向信奉的原则便是死道友不死贫道，关键时刻妻儿都可舍弃，何况区侄女婿。周景远的马车在出城之时被拦了下来，他一脸茫然地跟着衙役们来到公堂，见到张二狗的尸体时，一连声喊冤。只可惜面对诸多证人证物，再喊冤也是无用。按照本朝律法，杀人者死。张二狗虽然是个地痞无赖，但也是一条活生生的人命。娘子，娘子，我是冤枉的，救我呀！宋小姐不语，只是一味低头装聋。昨晚在梦中，柳淑云可是重点关照了她和知府，言明要是周景远没有受到应有的惩罚，他便日日缠着他们。有时候鬼的威慑力比神还大。受到惊吓的宋小姐很快就想明白了，俊俏郎君多的是，犯不着为了一个周景远搭上自己一辈子。在柳淑云的威胁下，衙役很快对周景远用了刑。他只是一个文弱书生，哪里吃过这种苦？不但招了张二狗之事，连我和柳淑云的事也一并招个干净。没想到我感染风寒，竟真的是他半夜掀了我的被子。我瞪着被打得浑身是血的周景远，恨不得显形再去狠揍他一顿。别冲动啊，等他死了再揍他。关键时刻还是柳淑云拦住了我。周景远定在秋后问斩。行刑前一天，我和柳淑云特意去牢中看了他。他如同肉泥般瘫软在稻草堆上，一双眼睛失神地看着屋顶，看起来比乞丐还要落魄，身上再也找不到往日那个俊俏书生的半点痕迹。不会的，我是要中状元的。中了状元，我还要给我娘请诰命呢。到时候那些欺辱过我们、看不起我们的人，都要跪在我的脚下。不该是这样的，不应该是这样。柳淑云没忍住，在他身前现了形。你想出人头地，不靠自己努力，却要踏着我们的尸骨往上，算什么男人？谁？周景远猛然坐起身，在看清眼前的人影后，朝后踉跄一退。淑云，你是来接我的吗？我果然是要死了。呸！谁来接你？你害死了我，还想我来接你？周景远不悦地皱起眉头。怎么是我害死你的？我既没给你投毒，又没打杀你，是你自己病死的。柳淑云气得差点说不出话。你明知道我爱慕你，却在我面前故意装作思念亡妻，害我郁结于心。周景远不耐烦地摆摆手。是我拿刀架在你脖子上逼你郁结于心的吗？杀张二狗蛋事情我认，但是你的死不能全然怪罪于我，要怪就怪你自己性子不好。这世道本就是弱肉强食，你这种性子自己立不起来，嫁给谁都过不好。
不是被夫君搓磨死，就是被婆婆折磨，怎么能全然怪我？”柳淑云气哭了。我实在看不下去，在周景远眼前现出身体。那我呢？周景远见到我，自嘲一笑：“你也来了，看来我真是要死了。罢了，既然要死，自然得说个痛快。你咳嗽咳了2个月，都不知道去看大夫，作何怪我？我可没绑着你手脚吧？你说银钱都在我手上，可你也有卖鸡蛋、绣帕子挣钱，为什么不自己攒些私房？你自己懦弱无能，就知道一味讨好夫君，这才死了。要怪，也应该怪你自己的卑微怯弱，不但杀人，还要诛心。”啊！我用力掐着自己的手，连做几个深呼吸，才勉强平复下心情。你说的有点道理，但是这么机关算尽的你却要死了，而懦弱无能的我却当了土地神。嘻嘻，等你死了，我还能让阴差将你魂魄留在我身边几年，到时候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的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。周景远脸色大变，不可置信地瞪着我：“你这般废物居然能当土地神？我不服，我不服！再不服，他也很快要死了。”从地牢出来后，我和柳淑云心情都很沉重，丝毫没有大仇得报的喜悦。柳淑云耷拉着肩膀，眉眼低垂：“我想我闺女了。她小小年纪就丧母又丧父，父亲又是世妻的负心之人，还不知道以后要面对多少流言蜚语。是我害了她。都说女子本弱，为母则强，可我却一心扑在那负心汉上，既害死自己，又害了她一生。我张了张嘴，却不知道该怎么安慰她。这世道，如我和柳淑云般的女子很多，我们自幼便被教导着温柔恭顺、3从4德、以夫为天。一个以夫为天的女子，怎么会不爱自己的天？又怎么能生出勇气去对抗自己的天？杀死我们的不只是周景远，还有这世道。我突然知道自己当这土地神应该做什么了。别难过了，走吧。柳淑云抹了抹眼泪，茫然地仰起脸。去哪？去帮助更多如你我这般的女人。这世上最伟大的救赎是自救，而我便要去教会他们这个道理。